一台时产能高达300条的 TPET 全自动被套机，轻松解决繁琐冗长的传统生产工艺模式。设备由4组电机系统智能控制，多轴联动，快速反应。核心元件采用国际知名品牌配件，设备性能稳定可靠。上下2充电料同时进入设备，自动空调，自动纠偏。高速4伏同步技术控制，正反向缝纫机头不缝纫，缝制工序合并，工艺标准化。极大地提高了缝纫效率与质量，生产智能管理，实现设备运行数据实时采集，精准定位，有效利用面料用量，降低生产成本，使生产效率大幅提高，产品品质更加稳定，实现了少人化、无人化的先进加工模式。TPET 智能4边缝制被套机，为家纺行业生产自动化、节能环保提供强有力的支撑。